小朋友们放学开开心心走在马路旁，道路上写着大大的人行道，却见一旁安亲班老师用肉身在保护着小孩们。桃园区建国国小旁边的延平路，近日新划设通学步道，但几乎划设在马路中间了，让小朋友行走在标有人行道的道路上，同样也相当危险。你走外面，你应该会怕。哦。一两公这条撞。 一辆机车呼啸而过，清楚看到如果机车要刻意避开人行道，那么轿车与机车的距离几乎是紧紧贴着的。而常常会有机车不小心违规驶入人行道，遭警方开罚。其实早在今年5月，就有民众反映有行人通行需求，因此今年11月10日划设人行道。原先规划设置于道路最外侧，但因为涉及私有土地，部分地主不同意划设，才会导致人行道划设得太外面。 那交通局这边已经在12月12号将标新行人行道先行路标，那并且同步呢请地震事务所协助来做一个鉴界，避免行人通行安全险象环生，相关单位应该尽快研议，还给附近民众一个安全的用路环境。记者刘志展、李廷熙，桃园采访报道。